教大家如何安装浴室镜。那我们拿到浴室镜之后，我们先把那个上面的薄膜撕掉。撕掉完成之后，它是一个亮面的镜子。那我们安装之前，就是先将墙壁擦拭干净，用湿的擦拭干净之后，然后再拿干的去擦拭。它是之后完成之后，我们的光滑面不可以有任何的脏污，那我们就直接粘上去之后，那就完成了。